大份问离乡，临别浪年金樽送，住着我正夜花瓶宝，被洗入金马堂，起了就话我一平归，难离探访，碧血地夜暗中即掉垂天了空，暗出你墙，不该负啊爱呀、啊、移情，竟是从阿君电那上。你唔使惊啊，李香啊，有把声噶啦，李香。沉于雪，你尽情揭露也不妨。我为后盾、啊、你要啊名言，以免众人毁谤。我呢？我讲，我梗系讲啦。你行开嚟啊！我喺度讲乜嘢？我怕你咯。究竟你系东齐公主啊，定抑或系西凉王姑啫？等我揭穿你嘅假面具啊！啊，明明你抑或系西凉公主，逼我养夫于池，仲骗子于孝喎、啊啊。今日对面相逢，你有咩说话同我讲啊？如果有恶君嘅话，咩咩啊？你咁样你都冤枉我噶！我帮晒你啊，妹啊！我本来就唔嬲嘅。
良心丧，意图灭口，蛇蝎心肠啊！将军佢指正声啊声，问你有何话讲？诶，人哋成个证人喺度，诶，你搏一定佢，你搏一定我，搏一定佢。哎呀，你心意丧都并意狂，要挟婚姻难反呢狂。我声言嚟早已有妻呀亡，你此世逼婚又可啊娘，偏而杀母。丧天的娘，我要将婚佢啊！你快啲交翻我嘅孩儿。冇啊！我此事不容，你吞夜堂。哎呀！哎呀！天母娘啊！哎呀，公主，公主将个皇孙骗去。难怪王爷佢毁约分寒啊！你幽潭退婚时，莫想偏面辞，将孤王女儿来冤啊枉啊！父王啊，佢哋系冤枉我。佢点样冤枉你？你讲，你讲。佢哋夹埋嚟冤枉我咯，蔡将军。做咩啊？你明唔明啊？我哋东齐将军。为咩事偏帮一个西凉女子啊？我明白你，就是因为你中意我，而我偏偏又嫁俾西凉王子啲黑粗咯，串埋一个别串女，就想破坏我嘅婚姻啦！你休想啊你！将军恩情生道念，诬蔑我咪召去杀离乡啊！娶佢的孩儿，无惧无凭你空口讲，你开嚟呀！你唔认又冇得讲啦！你呢个村女啊，诱惑储君，就算你所生嘅都系私生子。你系咁讲过啊？你冇权承继帝位噶。你系咁讲过啊？哀家招王子为夫，将来我冇得生咩？我为咩事骗你个仔啊？系你问咗人哋。将军行为如日浪蝶，离乡同行去暗春场啊！家我又帮得你啊！头哀啊，赠你顶绿头巾，胆敢先发制人，将哀家冤枉啊！哎呀！竟从分到火焚心上公主的振振有词，你直竖气壮，你当日曾经对我一扫话丧儿郎，你今日又话公主骗你的孩儿，使人难信仰，分明你是处出场红杏，何以结凤凰此世精节自持，竟嫁东齐将，枉我在沙场得胜利啊！竟然杀于情啊将啊！王子，你唔使咁嬲住噶，你可以想下噶。嗱，在出发之时，我俾一个时辰你翻去见佢噶嘛。佢有咩说话唔可以坦坦白白同你讲啫？啊，就算系王姑抱咗个侄翻嚟恭维抚养都好闲一件事啊。点解佢唔坦白讲呢？佢要同你讲话个仔死咗喎！哎呀呀呀，而且又嫁咗俾蔡将军！哎呀呀，问下佢啊，问下佢居心何在啊？哎。